云端之上，化育羽族，羽人天生双翼，自视甚高，不临凡世。为保血统之纯净，尽与异族通婚，但有违者，受罚相思节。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，处众人之所恶，故几于道，居善地，心善渊，与善人言善信，正善治，事善能，动善时，虚为不争，故无尤。人无常在，心无常宽。上善若水，在乎人道之心境。莫上人如玉，公子世无双呀。大家再跟我读一遍。上善若水，公子如此俊朗，只可惜双目失明而不争。就算是看后脑勺，少爷也是绝世的美貌啊。何人在此喧哗？回禀少爷，是下等院的初七躲在池边偷看你，现已掉到水里了。少爷，初七他扰了您讲学，你一定要狠狠地责罚他。都是初七的错，还请少爷责罚。速去倒杯姜茶，给他热热身子。是。多谢少爷。此乃讲学之地，需常怀敬畏之心，切记不可喧哗。都散了吧。是。少爷的眼睛，哎，少爷直言上书遭奸人所害，落得如此下场。若想医治，必须得到羽人之灵。是禁灵中的羽人？正是。没别的办法了吗？相传羽人凶恶，唯我双眼不知一命涉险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奈何，你再想想其他办法吧。你进了这里是会辛苦些，但总是能活下来的。嗯。都是初七的错，还请少爷责罚。速去倒杯姜茶，给他热热身子。不就是羽人之灵吗？我去。
为何闯入禁林？我是为救人而来，您就是雨人吧？我们少爷他双目失明，听大夫说，只要寻得雨人之灵，便可医治好他的双眼。你可知何为雨人之灵？仙丹妙药。雨人之灵乃雨人至真之物。少爷他对我有救命之恩，我愿拿一切来换。只要能与你相守，我愿拿一切来换。彩礼以后补给你。不重要。相恋素来为羽族大忌，尔等明知故犯，手拿相思结，相思有九重，九重皆幻境，一重为一生，生生爱不得。殿下别再执迷不悟了。命来换吧。雨人之灵可以给你，但我要你完成三件事。一件可否？三件，三件就三件吧。当你完成约定后的三件事，我便会将雨人之灵交予你，这个红痣也会自动消失。可以可以。寻个开心而已，根本就没想杀他，反正他的命啊也用不着我动手。你们已纠缠八世，若第九世还执意如此，那他可就灰飞烟灭了。如姬，
爷。嗯。这不是少爷相看贴身丫鬟的告示吗？嗯，去呗。我才不去，方龄知道了还不得弄死我。啊！咋的了？医生，有病啊。满月，没事了，我肯定没事好。你转过去。为何满月看不到你啊？此乃羽人的隐身术，因为你有红痣，方才能看得见我。别忘了，三件事，换羽人之灵。女子失手，年方十八，精气皆尽，衰老而亡。行凶者乃金陵羽人。羽人，年方十八，我现在多大？十七岁半。啊，十七岁半。查我呢？近来时运不顺，查一下黄历。我要说的第一件事，要吃，只吃一点，可否？第一件事，去管家那里相看，做秦明的贴身丫鬟。那你还是吃了我吧。想方设法让我接近我们家少爷，难不成你也仰慕我们少爷？我初七不去，你打死我都不去。咱们什么时候去相看少爷的贴身丫鬟呀？此前可曾读书习文？我从小在书院长大，自然。念。昔者庄周梦为蝴蝶。羽然蝴蝶也。这不是羽人的羽吗？我认识。木嘛，我名字里也有。何一起？羽嘛。哇！此字发写百遍。哇，神了！你以后啊，别当鸟了，咱们云游四海，咱俩联手，定挣他个盆满瓢满。从今日始，诗词、书法、仪态、侍奉侍命之人，全都得练。
初期的墓，雨人的雨，臭乌鸦站一旁逼我写字，不许停，这不就记住了吗？哎呀，我果然是个天才。满月，朱姬。辛苦一天，回来还要伺候你，你看你说的是人话吗？若我是清明，你也会如此无礼吗？你能为清明做的也不过如此吧。冷血臭乌鸦，这辈子都不会有人喜欢你的。喜欢我的那个姑娘是世上最好的人，可惜她是人族，而我乃雨族，犯下了这九州人雨相恋的禁忌，我被禁锢于九州幻境之中，成尽爱而不得之苦。九重幻境，一重即为一生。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你对清明既有不一般的感情，有机会常伴其身边，再坚持一下有何不可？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只知道你根本就没想把雨人之灵给我。什么三件事，你就是寻开心。那交易结束吧，这桂花糖算个纪念。三二一，等一下，为了少爷努力努力努力。开始吧，识字懂礼只是第一步，若想成为清明的贴身丫鬟，最重要的是知晓失明之人所需为何，所惧为何。汤婆子、酒坛子、梨、鸡毛掸子，妖姬，这个是。改日再领。
但你充分感知无助与黑暗，你方可理解青冥，照顾好青冥。对不起。你要是下不去手的话，我可以帮你给他个痛快。没事了，再继续训练吧。毫无规矩！你为何老是这么凶啊？总有一天，你会感激我的。感激你？你这样的野丫头，若不学点规矩，将来如何嫁得出去？我嫁不嫁得出去，关你何事？让你给我置办嫁妆。若你完成我所提的三件事，到时候定让你风风光光出嫁。净说些怪话。你上待字闺中，可知男女授受不亲？我是认你是娘，有什么可授受不亲的？我知晓你是装病，仅能偷来这一次。小玉树啊，小玉树，我养了你这么多年，你能不能开次花给我看看？你，春，是这样穿吗？好看吗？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是个傻子。今日参选，图个心安。谢谢。一场交易罢了。相看共有两轮，首轮由我等相看，最终由少爷决定。第一项，行走姿态。第二项，茶道礼仪。第三项，研墨习文。虽说只是规整些，但对于小丫鬟来说
已是不易了。首轮相看，方龄初期胜出。少爷，我先告退了。首先闭眼，默记屋内陈设，以便熟悉清明的习惯。哎呀，初七，你怎么如此不小心呢？分明是你。救命啊！有妖怪呀！妖怪欺凌啊！知道的人是我！少爷，你他！妖物是假，考验是真。恭喜本轮初期胜出。危难时刻丢下少爷，只顾自身安危，你给我等着！他不可能赢得了我的。啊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怎么摔的呀？就是啊。出身何处？回禀少爷，初期无父无母，从记事起就在书院了。初期，你可否留下？到月圆之时，你便为他受天雷之法，可他现在心里却全是清明。这世间的爱可真是太有意思了。正合我意。问初七姐姐安。问初七姐姐安。初七可真厉害啊，从最粗使的小丫鬟摇身一变成了少爷身边的大丫鬟。方龄可就惨了，听说被罚别院擦地板呢。自作自受。昔者庄周梦为蝴蝶，栩栩然蝴蝶也。初七知道。嗯，这句我学过。栩栩然，生动传神之意。少爷，该喝药了。初七先下去吧。您的至交长青大人寄来了婚帖，本想邀您，但知您出行不易，另外朝中未知晓，只有大喜之日，
要是能亲眼看看就好了。你这是怎么了？何事？第二件事是什么？着急？我只是叹着世道不公，为何好人要遭这般罪？第二件事，便是嫁给秦明。我只是个丫鬟，怎敢高攀少爷？你不是喜欢秦明吗？因为少爷对我有恩，我才仰慕于他。只是仰慕？可笑！只凭仰慕你敢只身闯我禁林？只凭仰慕你敢要我与人之灵？若不是喜欢，你何必事事担忧？你为何定要我嫁与少爷？爱若可得而不得，便是这世间最大的罪过。少爷，茶凉了，喝了伤身，我给您重倒一杯。初七，今晚月色如何？今晚的月亮像流油的咸蛋黄，透亮透亮的，又鲜又腻，入口即化。其实第一次听到铃铛声响的时候，我便想起你是谁了。把你带回来后，我便进京求学了。若不是眼疾回乡，恐怕此生再不复见，也不知道你这个小丫头现在是什么模样了。初七，你多人都把老夫人弄丢了，看看你看看，这搞的什么事啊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少爷，老夫人去找能治好少爷眼疾的羽人之灵，我们在禁林里走散了。什么？还不快去把我母亲寻回来？这禁林，快去啊！你们照顾好少爷，我去禁林找老夫人。初七，初七。初七去禁林找老夫人了。不行，初七，初七，快快带我去。少爷，老夫人交代过了，一切要以少爷的安康为重。是啊，少爷，是啊，少爷，是啊，少爷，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。还是先歇着吧。
怎能睡得着啊？那可是静灵啊。初七姑娘是有福报之人，她定会安然无恙的，带着老夫人一起回来的。回首，二回首，有什么好怕的？跑来金陵做这么危险的事，你到底在想什么？我就是想看看老夫人会不会……臭乌鸦，这么在意我？不好生待在柴房伺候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光天化日，不对，月黑风高之下，你又想干嘛？刚才的事，我还没跟你算账。是吧？初七，你这是在干嘛？老夫人还没找到你，太不像话了。刚才什么事啊？据知主人发病凌乱，还不过来晚饭。嗯，这是。
快走！那我松手好了。你才不会呢。是什么？是雨人生活的天空城。那就是你的家吗？可惜我回不去了。在那儿。初七，小心！初七，大恩定当相报。你言重了，这是我分内之事。你很好。有情人终成眷属了呢，你看看，他们俩还挺般配哦。昨天帮我找老夫人，又是淋雨又是飞的，你这金贵身子哪受得了啊？这是我刚跟后厨学的，可好吃了，特地做来感谢你的。哎，你去哪儿？耽搁了可就不好吃了。你是不是没胃口啊？糟了，莫不是你也感染了风寒？你等着，我这就去给你煎药。不必。
哪儿来的讨厌蚊子，竟敢叨扰风公子小憩。愿你明日一同去园子赏花。哦，真的吗？少爷说明日约我一同赏花。正是。回禀少爷，明日一定赴约。是。原来你真的为他开了花。你使战何必使战？早晚都要相遇，早晚他都得死，还破什么劫呀？下棋便下棋，多说无益。哥哥，莫再和这个祸水纠缠。百年间你什么法子没有使过？你历经八重幻境，这劫数不还是避之不及吗？好好好，只剩一个月，初七就满18岁了。我倒要看看这结果会有什么不同。初七喜欢这花吗？这桂花藤算个纪念。喜欢。花品见人品。初期喜爱桂花，定是如桂花般温柔素雅。你知道吗，哥，你弄疼人家了。是哪里不舒服吗？少爷，起风了，咱们往回走吧。下雨了吗？下雨了。你喜欢的当真不是少爷啊？他是一个猜不透的人，看似很冷漠，却又很在意我。但若主动靠近，他便又疏远我。此我不思，岂无他人？既然猜不透，不妨告诉他，初七这么好，他不喜欢你，还有别人呢，何必浪费时间打哑谜？
者庄周，梦为蝴蝶，栩栩然蝴蝶也。我有件事想告诉你。我们临县有一习俗，乞巧节那天，若一人执凤灯，一人执黄灯，在临河桥上相会，便算是定情。所以，我给你做了这盏凤灯，希望那天可以在桥上看见你。姑娘，天都这么晚了，你等的人还没来呢。想告诉你，我们临县有一习俗，乞巧节那天，若一人执凤灯，一人执黄灯，在临河桥上相会，便算是定情。所以，我给你做了这盏凤灯，希望那天可以在桥上看见你。初七，你还在吗？初七，
出，你瞎呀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初七，你还在吗？初七，初七，是你吗？初七。是我太晚了。没关系，我也是刚来。每次七巧节的烟花都这么美，人家二人已成家眷，往后只有我来陪哥哥过这七巧节了。他也真是蠢，明知人与不能相恋，偏要爱上你。是，他可真蠢。旧仇太大了，爱显得这么渺小，何必一再付出生命的代价？你倒不如把实情告诉他，如今已是第九重幻境，若今生再次相爱，他便会彻底灰飞烟灭，真正的归于尘埃。我不能告诉他，用尽千百种方法逃过躲过，挣扎过，放弃过，我只有最后这一次机会，怎敢有半点差池？灯会好看吗？为何把我的心意推给少爷？嫁给秦明，这是你要做的第二件事。为何想方设法要我嫁与少爷？我做不到，我不做。那便休想拿到羽人之礼。他不是我喜欢的人。嫁了之后日日相处，自然会喜欢。他便是你故事里的人吧？不重要。我有我喜欢的人，爱若可得而不得是世间最大的罪过，这是你之前说过的话。喜欢有这般重要吗？可得而不得又有这般重要吗？若我说你不嫁清明，我马上取走你性命，你岂有心思与我讲道理？第三件事，从此以后你我再不相见。
日给它浇水，日日盼着它开花。有一天，它终于开了花。风良琴，我看你是疯了，竟真把羽人之灵给他。要成此事，只能这般。没有羽人之灵，你便再也不是羽人了。回不到天空城的那天起，我便再也不是羽人了。娘，宁儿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姑娘呢？少爷怎么不是您呢？是是，太好了。初七，搁这儿呢。我想象过一百遍你的模样，今日一见，却不及你之万一。今日当着我娘的面，我正式请求你，嫁与我吧。初七，你从近邻把老身救回来，现在又治好我儿的眼睛，谁敢说你不配？是啊，恭喜少爷，恭喜少爷，少爷，恭喜初七姑娘，恭喜初七姑娘。此我甘之如饴。
之间的游戏，你不必放在心上，也不必再出现。西城庄周，梦为蝴蝶，徐徐然，蝴蝶也。不知是庄周梦醒了，还是蝴蝶梦醒了。初七，你跟少爷以后一定要白头偕老。若你完成我所提的三件事，到时候定让你风风光光出嫁。鲛人夜海明珠一对，云州岩松灵芝一对，首秀金丝斗篷一副，河洛铸造十二星宿赏银摆件一套，这是谁为你准备的？他便是你故事里的人吧？不重要。不重要。九重幻境从未白头，一朝离别十里红妆。哼，多大的手笔呀！这是我欠他的。人家办喜事穿红衣，怎么你也跟着穿红衣？我又为何也穿着红衣？Thank you.
郎新娘就位，跪，叩首。少爷，他对我有救命之恩，我愿意拿一切来换。只要能与你相守，我愿拿一切来换。喜欢我的那位姑娘，是世上最好的人。可惜她是人族，而我乃羽族，犯下了九州人鱼相恋的禁忌。九重幻境，一重即为一生。我被困禁于幻境之中，尝尽爱而不得之苦。这是做什么？少爷，是不愿意嫁于我吗？少爷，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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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爷，对不起。少爷，对不起。你走吧。早知如此，我迎娶那位门当户对的姑娘才是。少爷他如其来世再保护我。什么门当户对的姑娘，自始至终只有你。娘亲，休要再骗我，你爱的人是我。他在等我，我已经什么都知晓了。如今已是第九重幻境，若执意如此，就永远灰飞烟灭。我都记得，我恨你，那又何必拦我？回去吧，回不去了。替我这一次回到启明身边。
才能挑到相思姐。你不曾明白，看着挚爱之人一次又一次地死在自己面前，是怎样一种折磨。爱若不能相依相守，又何尝不是另一种折磨？若不能在一起，就算给我再多时间，也不过苍白一世。我愿做那只蝴蝶，哪怕一生只有几个时辰，也想梦一回庄城。偕老了，七小姐那天为何失约？没有失约。你说，究竟是庄周梦见了蝴蝶，还是蝴蝶梦见了庄周？不管是庄周，还是蝴蝶，当他们梦见了彼此，便再也不愿醒过来。若有来生，我要做草木。你飞的时候，我抬头便能看见你；或者坐山里的风，伴着你自在来去，还能在你耳边私语，好像再被你抱着。你先睡，我抱着你飞。等你醒来时，我们都在天上了。小姐那天为何失约？没有失约。Thank you.
此劫，法人于幻境中，历经爱而不得之苦，九重幻境耗尽一生。你每日耗费灵力，只为他们造来生重遇之梦。你这是何苦啊？本姑娘乐意。三曲飘不过庭院，颤抖。